行了。把脚在哪里啊？还好，你按吗？用了吧？你这说还行了。把脚在哪里啊？还好，你按吗？好，坐。放几边？好，先扛几边？先扛几边。好，上。你别激动。哎，慢。这叉去，这叉好像是啥？这卡呗。OK。他不。好，手松开一下，哎，上来吧。得把你个横杆儿，你把头往那边走一下。哎，对，好。好，拖，弄。带一个
个螺丝脱。啊，行，把螺丝撸下我看看。没有问题，但是买回去至少也不能那么低。主要每天车力，再主要好。你是意思了？哎，对呀。应该能看到底型了吧？能。